我发现一个问题啊，最近又出表情包了，各位们不要给我发表情包了，蟹好吃就是好吃，不好吃就不好吃，你们反正底边评论的话都大家都能看到的啊。这个肥度啊，面包蟹为什么我会坚持卖这么多年啊？而且只卖肥的，因为我是一个专业卖蟹的，这个利润高，暴利啊。一个蟹也就一个奶油蛋糕的钱，想吃来我直播。